来看 Google 台湾的新办公室伫台北树林成立，总统赖清德今仔嘛出席开幕典礼哦。这嘛是 Google 美国总部以外上大的 AI 中心哦。AI 团队的人才是来自全球超过40个国家，计共有10外个实验室哦，佮有电源验证的实验室，有电力回收的系统，加出来的电会当佮传转去台电的电网，拢袂浪费。 这也是 Google 位在台湾的新办公室，也是美国总部以外最大的 AI 基础建设硬体研发中心。整个 logo 设计不止镶入主机板，还有环山概念，呼应台湾地形。Google 台湾新办公室就伫台北市树林区，唔来当直接看到阳明山的山景，佮挖进回答北树科新总部，附近还有电子第5代营业达做厝边。整个办公室加实验室，还有台湾出名的景点，像讲龟山岛来护名，佮较有台湾的特色。伫 AI 基础建设这个硬体研发中心。 我那有些电源验证实验室，验证每一个代切物。浪费了电就会变成废热，它会产生热，那你还必须用额外的空调来降温。那这个回收的意思是说，我多余的电没有用到的电，我可以回收，再回馈给台电的电网。 不过，Google 选伫树林区新办公室，每个月成租价嘛真惊人。伫办公室的使用是以应小做概念，无论电源还是水资源的使用，拢毋茫会当尽量减少。对于即阵啊市场真关心 AI 敢会排斥的问题 ，Google 我哪有做回应。 You know, we have data centers, we have our own chip development and chip design activities, we design our own systems, we have our own software, and we're working closely with clients and suppliers all over the world. But if you look at Google and how we're positioned, we believe we're strongly positioned for this AI activity and the things that will follow on. 出席开幕典礼，总统赖清德表示，面对全球人工智慧的流行，2020-2040年，台湾会当创造超过15条新台票的产值，50万个人工智慧职业机会，同时建立3个国际级的人工智慧实验室，让台湾成做全球人工智慧创新的重要一站。公司新闻采访报道。